第二段有8个8拍，第一个4个8拍是把手伸平，往右边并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然后往右边转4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然后 repeat 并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然后这一次要转是用右脚，手放在头上，然后右脚往前，1、2，转到后面右脚再往前，3、4，然后转回来，5、6、7、8就跳，要换位置，5、6、7、8，换到位置以后，就是第二个4个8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然后恰恰，1、2，恰恰，后面5、6，恰恰恰，然后再来8拍，要换位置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排成一条线之后呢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